说好不好？讲这个到底谁像谁，好不好？好，那你坐下，那坐好。到底谁像谁？快看快看，这是一个拿着魔法棒的魔法。哦，妈妈要做这个垫子啊。哦，好，妈妈也做啊，妈妈也做，宝宝也做，我们一起做好不好？快看快看。这是一个拿着魔法棒的魔法师，仔细看看，哦，还是一只戴着帽子的小恐龙，啊，小恐龙拿着一条蛇，是不是啊？啊 ，dinosaur， 快看快看，这是一间树林中的小木屋，咪干嘛？好好仔细看啊，咪自己看，哦，还是一个我不认识的大巨人 ，giant。巨人，快看快看，这是一个大大的漏斗，好好仔细看，还是一个留着长胡须的国王。妈妈炒饭知道吗？嘴巴我看看，再吃一口，喂，再吃一口，吃一口我们睡觉觉去啊。好了，你水不要弄得到处都是啊，那你喝吧。真饱，肯定好棒啊！哇，肯定吃得很好啊。你说好吃，好吃，谁呀、啊？谁在吃饭？你。你在吃饭。妈妈。妈妈也在吃饭。爸爸。爸爸也吃饭吗？妈妈。嘴巴嚼一嚼。嘴巴嚼一嚼。再吃一大口。哇。一大口。哦，困了。困了。妈妈。吃饱了我们睡觉去，不要再吃一口我们睡觉去。好嘞，下午好。陈娃睡觉的时候呢，简单的录了个妆，最近一直在学贴这个仙子毛，贴的还不是特别的好，但是已经算是贴的比较快的了。然后给大家看一下今天穿的这个，是 Victoria and Woods 打折的时候买的一套网球裙，然后背一个这个马鞍包。然后饰品的话我还蛮喜欢的，今天戴的这个是非常复古的小香的耳钉，它真的看着很像中古款。这个就是今天的 OOTD， 简单的稍微打扮一下。这裙子真的还蛮显瘦的，看这个小朋友在这边躺着准备出门咯。 Gentles in Mac要不要，喜不喜欢狗狗啊？ Doggy， Do you like doggy？ 给妈妈。看一下啊，我们就捡了这些韭菜。好，走进来，妈妈给你换尿包，不是，妈妈给你带围兜兜啊。最近的卡米尔女士。您的围兜兜已经带好了，今天吃一个韭菜胡萝卜虾饼，还有一个煎的鳕鱼。呼呼，
这个鳕鱼它吃的好好啊，姜，姜不能吃的，姜不能吃，姜不能吃的，放下吧。今天的晚餐是小锅米线，还有雪菜，还有韭菜，还有好多的肉糜。看这什么？哇哦！爸爸什么？爸。爸。你不能抱，不能抱。不行，不能抱。爸爸在吃饭，吃完饭爸爸抱你。爸爸吃的东西你不能吃，这是大人吃的。你不可以吃，宝宝。你已经吃饱了，这个是辣的。辣的小宝宝不能吃，辣怎么辣？对，辣。嗯，好了，不能吃了。好，通过按摩呢，可以很好的缓解。可以在有感觉的位置多做停。